想到另外一个生肖了，没有去，我们就去另外一个生肖了、哦、属鸡的朋友呢 there might be huge expenditure from entertainment. This year the rooster enjoys good romantic luck. There are opportunities for promotion. Health wise there may be problems with attendanceDo be careful while driving. Carry a bottle of salt water with you to ward off bad luck. 属鸡的朋友呢，在这一年桃花运不错。单身的人士有机会遇到理想的对象。工作人士呢，有升职加薪的可能。今年呢，可能有意想不到的娱乐开支，集中待煞，要小心高风险的投资，以防越要入这个骗局哦，好像跌入骗局了。那跌入骗局了，这个对对对对。OK， 这个生肖属公鸡，嘿嘿，这次是你吧 ？OK， 让你们猜我几次，属鸡的朋友。好，听起来呢，今年不错哎，今年可以考虑，终于可以考虑结婚了，还是可以考虑找一个对象，因为我知道前几年还 OK 而已。OK， 所以今年是爱情的一年，桃花。应该讲不用等啊，就去吧，结婚吧。有没有现场还有单身的？不是，是属公鸡的。我属公鸡的。你给我知道，这只有你一个。对，我属鸡的。可是 OK， 所以感情是不错，工作有加薪。可是讲到这娱乐开支是什么意思？就是讲不要每次去逛街，不要每次外出，对吗？他今年本身是个属公鸡的，如果他是当做政府工的，他会很平步青云的升官发财。OK， 不过像我的呢，你这个是要自由式，自由式的流动是属于水性嘛？啊，那你今年的 entertainment fee 就会比较高，就是讲少出国啊？不是，要出国才有前途。OK，、啊、然后死守就没意思。所以要怎么小心这个 entertainment budget？ 因为我买衣服哈是不手软的。其实讲到 entertainment， 那就买吧，买啊，那就买了。可是你讲不好哎，要小心哎。那我现在叫你买多一点，买到你裤子裤带空的时候，你就会停。那就这个是自然的。那个我也知道，那个刷爆了卡哦，不可以买了，我也知道，银行会告诉你啊，时间到 ，no more already， I cannot credit limit 到了啊 ，credit limit 到期对。OK， 可是另外一件事情蛮好奇的，今年开车要小心啊。它本身是属于金，生肖属公鸡，它本身属于金了、嗯、再加上有本身是四正位西方，再加上流星的飞星有横财，它会中马票，多多这些都很容易去得到。OK， 唯一的就是你要小心，就是先吉后凶。所谓先吉后凶，就是中了一些比较。横财啊这些，它就很容易流失。可是开车的这件事呢，它是属于惊雷，怕耳背惊雷，所以今年少开车、啊，也不是这样子讲说、啊，所以、就是、多喝水啦。在我的车里放一瓶盐水就可以了啦。啊，这个可以抵制犯小人，可以让你升官发财。这个盐水是70分的盐跟30分的水 ，OK， 它就能够中和掉，把那个气给卸掉，哦、oh. ，把那个凶的煞气给卸掉。OK， 所以今年要放盐水。师傅，这个是因为我今天也刚换车，哎，换车，所以是好的还是不好的？哦，很简单嘛，你就放一瓶的矿泉水，大瓶的放在车上。啊、哦，我很多水的，我的那就没关系，那没事。OK， 那就没事。其实也可以跟你们讲一个小贴士，我在我的车里，因为我有开车，就是讲有工作，我也放一个红包，好不好啊？里面我也放一个。蛮好的号码，哦，这个不在我的局限里面，哦，不在你的局限 ，OK， 那个，但是我听啊、别的节目他们说的啦 ，OK，、那个、可以告诉你什么节目。所以属鸡的其实总运来讲是不错啦，不错，可以吧 ？OK， 可以，好了。